主料：肉片200克，米饭100克，辅料：油5克，盐3克，味精1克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准备一些米饭，准备一些肉片，锅里加点油，把肉片和饭倒入锅里，加点盐，加点味精，继续炒一会，炒好以后就可以吃了。烹饪技巧：喜欢吃鸡蛋的可以加个鸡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